家人们好，我是飞姑。孤独失败的孤。给妈妈买东西。今天，我女朋友阿麦，要给我妈妈买件这个老挝的民族服装。因为我们订在7月22号的机票，要回中国去了。老挝民族衣服。这是老挝的民族服装啊，裙子，它这都是手工编制的啊。都像个织布机啊，就是在老一辈用的那个织布机，还挺厚这个裙子啊。给妈妈买包包。阿麦给我妈妈买了两个包。OK， 也不知道妈妈穿上合适不合适。又换成这一套了啊，上面是黄色的，下面是红色的。我相信阿麦的眼光，他说可以就可以了。阿麦是很孝顺的好女孩，好儿媳妇。阿麦呀，给我姐姐啊，我只有一个亲姐姐，给姐姐买这个衣服。给爸爸买一件这个衣服。好了，决定选这个了，我相信阿麦的眼光，然后再加上这一个福袋。 OK， 瞬间我妈妈年轻很多岁。 OK， 就这样吧。阿麦的眼光非常独特，阿麦付钱都可以了。这是老挝的付款软件，用这个付款相当便利。总共花了80万老币。 OK， 阿麦的一片孝心，我相信爸妈会看到的。阿麦已经买好了，再为我们回中国做准备。给妈妈买好了，给儿子买大象。阿麦呀，要给我家儿子买个大象啊。40万老币一个啊。阿麦再给老板讨价还价，争取以满意的价格把它买下来。阿麦买东西很认真的，在仔细挑拣。OK， 再打包了啊。还是阿麦付款。他这有很多好东西啊，在老外人这买就是便宜啊。阿麦付款了啊，总共是个188万。我有钱，我付款。